在我在这个区域的对面，也就是诸位看视频的时候的后边，就是著名的斗兽场。在斗兽场的整个这个区域，实际上都是与弗拉维王朝有关系的。斗兽场是弗拉维王朝的第一任君主，就是韦伯襄皇帝所兴建的。而在我身后大家看到的这个凯旋门，它并不是那个著名的君士坦丁凯旋门，而是由弗拉维王朝的第三任君主图密善皇帝所兴建的。他为谁兴建呢？为他的长兄，也就是第二任皇帝提图斯所兴建。在罗马的街头，无论是在墙上或者甚至是在井盖上，你都会看到一个四个字母的缩写，就是 SPQR。 它是什么意思呢？这里边的意思其实在我身后的提图斯凯旋门里面你就可以看到。我们来看这个凯旋门的额坊的部分，额坊的部分的前两行所书写的是拉丁文，它所代表的意思就是元老院与罗马公民。而这里面可以提取四个字母，就是 SPQR。所以说 SPQR 讲的就是罗马的元老院与公民的意思，它代表的就是一个国家，这个国家就是伟大的罗马帝国。现在我们会去讨论一下这个东西究竟建起来是为了什么呢？凯旋门肯定是跟标榜军功有关系的，图密善皇帝为了自己的长兄也是前任皇帝提图斯建造了这个凯旋门，所以它被称为提图斯凯旋门。提图斯凯旋门最重要的就是标榜提图斯皇帝在公元70年左右的时候，他还是韦斯波乡的一个将军，去镇压了犹太民族大起义。我们下面去看一下它的细部特征。提图斯凯旋门肯定是要标榜提图斯的军功的，刚才我们已经说过了，这个军功最重要的就是镇压犹太民族的大起义。在这个凯旋门里边的内部有两个雕塑浮雕，这边的这个浮雕讲的就是提图斯荣耀回归进行凯旋式的过程。我们看到这里边几匹马所拉的一个车，上面站了一个人，这个人穿的是罗马元老院贵族的衣服，这个就是提图斯在凯旋的时候所穿的衣服。而在后面有个带翅膀的，虽然头已经缺失了，但你要知道这就是著名的胜利女神在为他进行加冕，标榜着他要成为一个名垂史册的一个人。这边是提图斯凯旋门内部的另外的一个雕塑，讲的就是我们刚才说的凯旋式最主要的主角部分前面的游行队伍。在游行队伍里面最重要其实讲的是什么呢？就是他到底带回了什么战利品，恐怕是一些女人、财富以及黄金，当然最重要的是一些对政权征服最重要的内容。这个呢是一个游行队伍用高浮雕的方式来展现的，走在游行队伍的最前面，他们所展示的就是从犹太地区所掠夺回来的最有政权征服性质的东西，这些都是所罗门圣殿里面的宝物。有一个七个头的灯台，就是他们的金灯台，前面有两个交叉的东西，其实那是两个喇叭，它代表就是征服耶利哥城时所吹奏的喇叭。而在那个喇叭的后面有一个方形的东西，也是由人抬着的，那是什么呢？那就是大名鼎鼎的来装摩西十诫的约柜。而在这个当中有几个人扛着一个牌子上的东西，这个牌子上面其实写的就是那四个字母 SPQR。好，我们再看最右边的部分，那一个隐约的突出的，那是一个凯旋门的形象，其实那个就是缩小版的理念上的提图斯凯旋门。它所告诉我们就是现在这个队伍正在进行凯旋式，要经过圣道。而我们此时此刻所在的这个地方呢，其实就是罗马中心的中心，传统的圣道当中的部分，在它的两侧全都是见证罗马历史辉煌的各个时代的罗马建筑。